看信委整宅，陈时中跟着竹围走步，一层楼一层楼看，大谈都更，八庄议会更浓。太小了，店家可能要整病。不久前，黄珊珊才来过，还有国民党的蒋万安八月也来，蓝绿白别苗头都到信委整宅，也都说自己有本事能解决都更问题，就这么巧。 陈时中来到信委整宅的这一天，蒋万安的布条悄悄挂上，不过这是他自己自费，经过管委会同意。而另一头马路边更显眼位置的支持黄珊珊布条，由居民筹经费，更早些7月底就挂上。今天不是一个选举的行程，今天是来试着解决问题的行程。那我刚刚来以后，主委有带我到各楼层也看过一次。 我也可以感同身受，住在这里的痛苦。说是这样说，但看看这大楼所属的住安里选民结构，2020是正好最终得票率蓝营领先。2018县市长选举中，更是由丁守中拿下47.16%，胜过柯文哲的37.17%，以及民进党提名的姚文智。而光是信委整宅就有将近1000票。其实我觉得大家都关心台北市未来的发展哦。 包括公办都更相关的政策推动啊，未来整宅如何改建啊，我觉得这都是好事。任何人去关心信闻大楼都是好事。我是因为今天有这个前书会，所以没办法去。那我相信信闻大楼现在他们的。 公办都跟的部分，我们也在一致有进展了。蓝绿白都抢攻，信委整宅俨然成了北市选战政治味最浓的一栋大楼。TVBS吴奎、李泽恒探报道。掌握全球情势、国际新闻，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